听话，我咋一下午都没见毛球？你是不是又欺负他了？行，你不承认是吧？不错，你见毛球了没？好，装看不见我是吧？秀儿，你见毛球了没？行，都是一问一个不吱声。毛球，毛球，哎，去哪儿了？毛球，毛球，不会去老鼠家了吧？哎呦，哎呦，渴死我了！毛球，毛球，毛，哎呦，你这家伙原来在这儿啊！不要来人家家了，你看你把人家的门框都给弄坏了，你再来几次都给人家家都拆了。